欢迎观看本期的菜鸟聊鱼。最近娱乐圈中，除了林心如的形象正在被瓦解外，还有一个人的形象也正在一步一步的崩塌中，这个人就是薛之谦。薛之谦自公开与前妻复合后，就一直被一名叫李雨桐的网红模特天天爆料薛之谦不为人知的另一面，让不少网友纷纷大跌眼镜。除了爆料薛之谦疑似骗他人又骗他钱的消息后，14日李雨桐再次爆料薛之谦在泰国遭遇车祸的细节。根据李雨桐的爆料，薛之谦在遭遇车祸后第一时间想到的不是报警和马上救护，而是第一时间联系了自己的经纪人，让其找媒体发新闻稿。可见当时的薛之谦是非常的想红起来，不过想一想也正常，毕竟娱乐圈差不多都是这样的，想出名你就需要有心计造热点。事实证明薛之谦当时的做法是正确的，因为车祸事件被媒体报道后，确实让薛之谦得到了不少人的关注。毕竟娱乐圈想混出名非常难，出车祸联系经纪人媒体发通稿可以说都可以理解，但是不能为了出名就做一些不诚实的事情吧。李雨桐微博中爆料称，薛之谦对外公开的受伤图片中有几张是动过手脚的，因为这几张受伤的照片并非薛之谦本人，而是我的薛之谦借用李雨桐受伤严重的照片，确实赚了不少人的眼球对其关注。相信薛之谦在大家心中的印象都是大大咧咧，爱说爱笑，口直心快，但是从李雨桐的不断爆料中看出，其实薛之谦是一个非常有心计心机的人。那薛之谦会不会也像林心如一样，好不容易建立维护起来的形象被一行行的文字给毁了呢？说真的，菜鸟也是雾里看花，你觉得呢？